印象没有？哎，怎么了？干嘛呢？不是让你盯着吗？你看没看啊？这孙子半夜起来开始画画，然后就睡了，一直睡到现在，一直盯着呢。哎，醒了哎！你看，这丫倒好啊，挺舒服的哈，睡到自然醒。让咱们熬着，你自己不是也没少睡？喂，快点，快过来，这里有东西。走，这儿。怎么了？我知道，我会杀了他们。是刘丧的，是青铜棺材的货号，是同一批货物。哎，这纸条，看看。有字儿哎，慢点慢点。水下有重生之地，可解青铜的诅咒。重生之地，丧辈儿呀立功了嘿！如此说来，这水下果然有通道。咱们还真得下去，得下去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。不对，嗯？如果刘丧没死的话，他一定会游回来找咱们的。他如今用这种方式传递消息，还说得不清不楚的，这不是他的风格。可能是个陷阱。如果我们现在下水的话，一定会中招的。对，呀，越勾搭咱们，越说明有问题，就不下去，气死你丫的！不过这可是一好消息，这下边真有人搞这样的事情，这丧辈儿真有一心生。怪鱼来自死当区，青铜棺材来自死当区，王跑被存进了死当区。现在刘丧的瓶子也来自死当区，所有一切的线索全都指向死当区。咱们得进去。天天我等着你，等着你捉泥鳅。哦，没事吧？打个好土豪，咱们去捉泥鳅。各位，我们也算认识了这么多天，也算是有点缘分哈。有个事情我还是出于情分要给大家说一下。你要干嘛呀，东货？特别简单，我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死得明明白白的。哎，回答。别慌。哎，红红。
你有什么事儿你跟我说呀！别冲动，冷静，别把它拆退后！好。不是你怎么过来了？我还想说放你一马。我看你们一个个都好怕死哈！你们觉得我怕死吗？啊？哎，我知道你心里难受啊，你别冲动啊！你有什么事你跟我们说嘛，对吧？有办法的，有办法。不是，其实我不想杀你们，但我控制不了我自己，我一定要这么做。你们不要怪我，我给你们道个歉，对不起。哎，没有，红红，你跟我去抓泥鳅，拜拜。马上好了啊！来，慢慢来。那剪刀递我一下。麻药还没过，现在还没有血，就是一些皮外伤，有一点脑震荡，不过都是正常的，可能意识和语言功能会暂时性紊乱，过几天就会好的。为什么我没事儿？红丁水先引发炸弹的时候，胖爷挡在了你前面。为了谨慎起见，现在先把大家集中到这里治疗。小三爷，怎么办啊？我得尽快让自己出去。要想把事情查清楚，我们就得先把自己当成货物存进死党区。这个间隙在这儿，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死党区人少，我们进去后，外面会相对安全一些。我们进去过，也出来了。相信我，咱们现在得有希望。去吧。你那么相信我呢？啊？我不相信你，我相信谁啊？那真出点什么事儿怎么办
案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11仓出事的。我们在水源岸边的角落发现一排脚印，应该是晚上有人跳水了。藏棍呢？拜拜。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拿自己当什么了？你穿着3级甲的吗？肉身挡炸弹？你是不是傻呀哎，我都给忘了，不就睡一觉吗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胖爷，我傻不了，脑子富裕，你不一样，劫后余生。再出事儿，多亏了。这次就我来吧。下次就该换你了。我呸！还下次？下次金盆洗手吧，行不行？算了吧，老洗老洗，盆儿都不够了。说句老话啊。有人的地方就是江湖，这辈子啊，咱们注定会一直经历这样的事情，躲是躲不过去喽。咱们得主动出击。死胖子，你可不能有事儿啊！你要是有事儿，我这出戏就唱不动了。能起来吗？能起来，我跟你说点正事儿。动不了，躺着说吧。我打算把咱们当成货物存进死档区。记不记得我之前跟你说过，现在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了死档区。我们如果想活下来，得去源头看看，得去根源看一看。I have a dream。嗯？我跟大伙儿聊聊去。哎，你不动不了吗？这不有事儿了吗？啊！哥们儿，对吧？好久没有？I have a dream. We have to live. 你们是为了替11仓众多的中毒者寻找解毒的方法，自愿进入死档区的。签了这份协议啊，你们就可以进去了。感谢11仓。好，签吧。
这关系到11仓的安危，我得下去，这是我的责任。见过讲义气的，没见过你这么讲义气的。我是小三爷的徒弟，小三爷那么讲义气，我当然得讲义气了。又是迷雾啊，算算。我们上次来的时候没有这些毒气。看来已经有人知道我们要来了，后面肯定更多危险。大家戴好防毒面具，迅速通过。是。
胖子，胖子，胖子，没事吧？懵，是不是磕着脑袋了？没事。看见小白了吗？小白？啊，他没在这儿吗？你看见小白了吗？没看见，没有。没有，没有。你们在这儿等我，我去找他吧。那我陪你去吧。你家在这儿，看我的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你们在哪？有没有人？啊！有人吗？能听到我说话吗？啊！小白，学长，学长，小白，小白，小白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顺着公园捡到了一个手电。这附近一定很危险。啊！小白，别动。准备点火！快点，很久啊！火机，准备火机，给我拿出来！哎呀，快点火！点火！
发财了，四妹。还不都赖你？怎么赖我呢？要不是你砸下来，我能翻下去吗？你接着我点啊！你那么重，我倒是能接得住你啊。谁砸的我呀？舒克，太像了吧！我是贝塔。贝可比你瘦多了。作为一个女子汉，身上有点伤啊，那是你的勋章。没事啊，有事过去了。二哥带你上韩国。胖子，哎，发现什么了？塞头发的罐子果然是被人精心设计的，而且都藏在咱们的必经之处。只要咱们路过，就一定会猜到。我们猜的没错，凶手已经出现了，而且就在死当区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前面还会有更多的陷阱在等着我们呢。不排除这种可能，还是小心点吧。我们可以去找我的一个老朋友。谁呀？王俊义。早说呀！走吧。我带路。这有生活痕迹啊，是这儿吗？他应该已经离开这儿了，东西都拿走了。搬走了？什么都没了？也真是够厉害的啊，在这暗无天日的地方还能住下来，佩服，佩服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坚持一下啊！好。看来没时间了，我们得赶快找到王俊义，问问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我跟你一块儿去。走。胖子啊，带大家去一个安全的地方。好。嗯，走。小白，你看，这些应该就是这一两天留下的，会不会是王俊义的？而且脖子还疼吗？没事。哦，这是老师对徒弟的关心吗？切，又来了。咱们这又不是拍偶像剧。我觉得王俊义就在附近。呀，真聪明啊！那个是个什么地方？不行，打不开。
看样子他在这儿也住过。怎么还是没有信号啊？是你的信息发出去了吗？不是我。电量低提示，看看有什么线索。关机了。调整一下啊，没事吧？还行。哎，没事吧？啊，好吧。哎，有电了！这个人是雅贵，他怎么到死当区来了？他们应该都是为了找佛爷的货物下来的，结果反而中了青铜毒，所以被困在了这儿。疯了吧？中毒了还这么开心？胖爷我自愧不如啊。王俊义跟他们在一起。手机快没有电了，我们要继续往前走，后面的路非常的复杂。我首先给大家做一个指引，我叫罗星，我们是找佛爷货物的雅贵。有一天，我们听到水底传来声音，说到死当区就可以找到货物，我们就下来了。结果很多人接触青铜片中了毒，一开始大家都会听到奇怪的声音，看到一些奇怪的黑影，然后人就会犯癔症，皮肤会变黑。这有毒的青铜片来自死当区的深处，我们千辛万苦去寻找青铜片的来源，结果居然在死当区的深处找到一个人，他叫江源。哎，江源，他说他曾经也出现过这种状况，但是他已经恢复了，而且还没有后遗症。他告诉我们，之前有很多人都中了这种毒，他们是在一个叫苍区的地方找到了解药。这个苍区的地名叫做重生之地。他也给我们看了很多资料，我们确定他说的是真的。我会带你们去一个叫重生之地的地方，在那里有可以治疗的机会。后面没有电源了，你们可以减少装备来加快速度。俊一叔让我录个视频，把这些信息留给你们。后来者一定要跟来哦，一定要跟来。重生之地。档案上说，1940年当的盲跑，1942年就死了。现在看来档案是错的，他活了下来。你干什么？比如话。我会带你们去一个叫重生之地的地方，在那里有可以治疗的机会。后面没有电源了，你们可以减少装备来加快速度。下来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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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来，下来。下来呀！下
你们听这个，这是我之前录的。下来呀，下来呀！一样。凶手就是他，在水下勾引我们下水的也是他，把青铜棺材放出来的也是他。糟了，王君宇有危险。走。